端午节快到了，阿公阿嬷是化身宝总老师，祖孙同堂，传承宝总手艺。林口家宝里的阿公阿嬷在端午节的前夕是到了家宝国小，教导全校100多位的学生还有老师们包粽子的技巧，一块去看看。林口区家宝里及嘉瑞社区发展协会响应新北市长侯友宜在地关怀，引发长辈的用心，透过区公所和里内家宝国小共同合作，持续推动引发共餐与祖孙学堂活动，邀请在地的阿公阿嬷们化身成一日教师。在家宝国小利用这些邀集这些社区的婆婆妈妈志工里在端午节的前夕来教导小朋友包这个肉粽的活动，希望借由这些长者一起来传授我们传统的技艺，让小朋友体会到粽子的来源，然后能够亲身体验，那让他们提早度过一个开心的端午节。适逢端午节前夕，在地里长和社区发展协会规划系列活动课程，阿公阿嬷们特别用心张罗了一系列包粽子的材料，要教导小朋友包粽子的技巧，让小朋友们体验包粽乐趣，是让小朋友去体会然后这个包粽的乐趣，有这样子的体验，让小朋友更进一步的了解端午节的由来以及包粽子，自己包的粽子是最好吃的。那也非常感谢校长，还有我们的黄建邦黄里长以及我们秀梅理事长一致的合作，把我们这个祖孙学堂的每一次的意义做的都不同。林口区长刘淑芬表示，祖孙学堂由学校提供闲置场地，让社区的小朋友和年轻人学习传统习俗与社区文化，透过这样的活动让长辈的生活智能能传承给下一代，同时也在小朋友的童言童语对话中感受浓浓的祖孙情。以上新闻记者胡宇轩在林口采访报道。